你看啊，听得到吧？这个声音真的有点吓人了。咱们一个粉丝啊，特意赶过来给我来看一下这个底盘音响，老款的奔驰1。一般像这种咯噔咯噔的这种很大的异响啊，基本上大部分都是由于球头的问题。换过什么东西呢？换了一个前小吊杆和一个节温器是吧？才修的吗？修完之后就响了。那我给您看一下哈，车主说换了一个这已经坏了嘛。这个小球头是个新的啊，当然也是个副厂的，然后它装反了，你看到没？这是扭得进的，应该是装到前面那个孔那里，结果装到后面这个孔那里。这个螺丝没系，那个位置还有这么大的间隙，问题找到了。哎，啥问题？第一个，它的那个你换的不是连接杆吗？哎，对，它是一对一换嘛，是吧？没有这个说法。那换两个，换两个。它左边装反了。第二个，它右边的螺丝没系，一起看一下。那你可以直接去找它呗，这个问题也不大。你看这个有个螺丝印子，旧的啊，他把它装到这里来了。我靠，那这种低级失误啊！但是你看这个螺丝没系，这螺丝也没打，没你看到没？这个位置还有这么多间隙，就这个问题，你先搞呢，搞了以后你再试一下。我觉得这几天我把车子丢在你这里。其实像这种失误屡见不鲜呢，但是作为一个经营者或者一个创业者，其实最怕工人犯这种低级失误。这种失误其实很多方面都可以避免。第一个，师傅在施工的过程中多看几眼就可以避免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施完工啊，质检的时候再反复看几眼。第三个呢，就是试车的途中看它有没有什么开起来很别扭的地方。3道工序可能都没有执行，所以像这种失误是非常可恨的。我们等一下把它重新处理一下，再试一下。就是一个球头装反的人货，昨天我们也发现了一个人货，这是我一个星期发现的第2个这种问题。你这个定位做死都做不对，换了2个减震之后，把平行杆球头装反掉了，不停的调定位，客户也换了2个地方调定位，然后我们上了定位的这个检测台，一发现原来是2个平衡杆的球头装反掉了，它憋着劲是不可能做好定位的。但也不是批判各种同行啊，我们偶尔也会出现这种问题，大部分的问题呢不是你技术不好，而是你责任心不够强，做事很马虎，所以这个东西一定要把流程搞规范一点。那我们继续也会来规范自己的流程啊。在我这里客户基本上就是这点东西我都不会收钱，不是说得你一单豆的。谢谢了啊，没得，谢谢。